有女朋友了，没结婚哦。现在的孩子他们都不急啊，不急啊。我们那时26岁的话，我们的孩子都几岁了，是不是？这鱼能卖好的对，这鱼咱们不卖哈，咱们不卖的哈。哎，这个朋友哈，咱们不卖鱼哈，我们这个鱼是跟大家带来快乐的哈，跟大家带来快乐的，给大家带来开心的哈。他给我们快乐哈，我们还他自由哈。不会吃它，不会吃它，起码在我这里哈，不会吃它。我会保护它，不会让它受委屈啊，不会让它受伤害哈。大家起码不会怎么的哈。大家都知道的哈。哪里？宝哥说哪里？鱼塘的水不清啊，清则嘛无鱼哈，清则无鱼，只要你的密度达到哈，水它都会有一点浑的哈，这个朋友，如果它很清的话，里面的鱼的肯定会少哈，肯定会少不多。我们直播间就是聊聊天啊，一个交朋友的直播间，进来的兄弟姐妹们哈，都给我们的榜1、榜2、榜3的朋友。给他们点点关注哈，相互牵手哈，相互关注，特别是咱们玩自媒体的朋友哈，进来的话直接上我们的榜哈，在我们榜上哈，老张可以给你喊点关注哈，喊点关注，大家相互哈交朋友，相互牵手哈，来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啊，感谢我们直播间所有的朋友，来看到没有？非常的听话，你看到没有？张个嘴巴哈，都来讨吃的来了，看到没有？来，看到没有？是不是？他要吃东西的话，他嘴巴张得很大哈，看到没有？来，宝贝儿来，嘴巴张来点，看到没有？是不是非常的听话？我摸他，他不会感到害怕啊，感到害怕。来，看到没有？是不是非常的听话啊？非常的可爱哈，非常的治愈哈，来，非常的减压哈。来，宝贝儿啊，对，非常的听话。来，亲爱的，来，宝贝儿啊，来，过来点哈。大家要听话，要听话。晚上啊，这就是我们很久没有喂它了哈，很久没有跟它交流了，它们还是有一些害怕，跟我们白天不一样哈。一到晚上了，很久都没开直播了，晚上哈，今年的首播哈，晚上的首播是今天晚上哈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进来的兄弟姐妹们哈，今天晚上首播都跟老张把数据做一做哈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哈，感谢，宝贝。来，宝贝儿来，宝贝儿来，这里，看到没有？是不是他是不是不怕人哈？是不是不怕？是不是一点不会怕人的？来，宝贝儿来这里，是不是非常的听话哈？是不是非常的听话？非常的可爱哈！来，亲爱的兄弟姐妹们哈。感谢我们的228这个朋友哈，感谢送的小心心来，祝我们这个朋友哈2298这个朋友，祝你2026年哈马年，祝你马到成功哈，来，心想事成哈，来，哎呀，你看这个鱼哈，祝你一路成红哈，哎呀，漂亮哈，很漂亮，这个2298这个朋友啊，今年必发哈，必发。感谢大家的支持啊，亲爱的兄弟姐妹们哈，感谢你们的支持啊，对老张的关注哈，感谢大家。